这是的，各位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今天是藏历2144年12月3号，公元2018年1月19号。今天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表示，藏传佛教对观世音菩萨的修行法门为女性修行者创立；驻台办事处以感恩台湾广告牌匾装饰台北大道。司政指新的西藏博物馆将呈现西藏正义之力量。专题文章指出，中国对万豪集团在西藏的失言反映出其不安全迹象。中共对西藏母语保护者扎西维瑟的审判引起国际社会的关注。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在菩提迦叶第3天的弘法活动上，向数万名各方信众传授了一场顺应现代女权主义的观世音灌顶，并向信众讲述了数百年前西藏女性的权利和女性修行者对藏传佛教做出不可估量的贡献。达赖喇嘛尊者于1月16号在印度比哈尔邦佛陀成道之圣地菩提迦叶金刚座，向来自西藏、蒙古、台湾和西方的约4万多名信众传授了观世音菩萨灌顶，并接受了由琅杰寺和蒙古信众共同的长寿仪轨。尊者在法会上开示时表示，虽然经常传授观世音灌顶，但今天的灌顶场地为菩提迦叶，非常殊胜。其次，今天传法会现场聚集了大量出家众，这必定能够增加灌顶的功德福报。不仅如此，此次的观世音灌顶是由传承而来，因此也与当今社会上重视女性权益的运动相符。在当今世界，关于女权主义的话题太多了，而对观世音菩萨这一法门的修行，是西藏女修行者比丘尼帕姆开创的。格鲁玛帕姆是公元10或11世纪西藏扭捏法门的创始人，在西藏绝大部分千手千眼观音法门皆源自于他的传承。尊者还向信众表示，我是从达扎仁波切和我的经师因仁波切那里得到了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的法门传承，以及观世音菩萨之6字大明咒的口传。尊者指出，为了实践观世音菩萨的教言，佛弟子要不断地学习、思考观世音菩萨的各种法门。在千手千眼式部观世音菩萨灌顶法会结束后，在甘增江白桑叶仁波切的率领下，达兰萨拉琅杰寺僧众和蒙古信众为达赖喇嘛尊者供奉了长寿祈愿仪轨。另外，继谢谢台湾2018台历发布后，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办事处与台湾国际藏传佛教法脉总会联合在台北市所有主要道段放置感恩台湾广告牌匾。自2017年12月31号起，多达60台感恩台湾广告牌匾放置在台北，包括中山路、仁爱路、民权路、和平路、忠孝东路及敦化路等所有主要路段。此外，还在人行道路及巴士站也放置此类广告牌匾。藏人行政中央驻台湾办事处发布谢谢台湾2018年台历和放置广告牌匾，作为藏人行政中央嘎下将2018年定为感恩年系列活动的前奏，以感谢所在国政府和人民长期以来对西藏人民和西藏自由事业的支持。此外，2018年在台藏人还将在台湾举办驻台湾办事处成立20周年庆祝活动，届时将举办一场摄影展以及为期1天的国际会议，以此表达台湾人民对西藏自由事业的支持的感谢之意。在纪念达赖喇嘛西藏宗教基金会成立20周年和藏人流亡印度60周年的广告牌匾上写着：感恩台湾政府和人民对西藏自由事业的同情和支持，和感恩台湾藏传佛教徒对西藏宗教文化之传承的贡献，以及感谢台湾的民主法治和感谢台湾人民的善意。
此外，驻台办事处下属雪域出版社也将发行一份更全面的纪念品，以此彰显台湾政府和人民对西藏自由事业的支持，以及藏人行政中央驻台办事处在台湾成立至今，在该国开展的所有关于西藏的重大活动和事件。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外交与新闻部下属西藏博物馆于1月12号举行新闻发布会，向公众介绍即将竣工的新西藏博物馆各个项目。司政罗桑桑格出席了当天在嘎夏会议厅召开的新闻发布会，并主要介绍了嘎夏推出的550战略规划之愿景，以及西藏博物馆展示西藏的文化、历史文物等情况，并强调新的西藏博物馆将加强国际社会对西藏历史文化的进一步了解。司政罗桑桑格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嘎夏根据达赖喇嘛尊者的教诲，做最坏的打算，抱最好的希望，制定550战略规划愿景。按照在这个愿景，在未来5年，我们将以中间道路实现西藏真正的自治。司政补充说，提高对西藏的认识是加强国际社会支持西藏问题的关键。西藏博物馆将对外界呈现西藏文化、历史事实，以及展示西藏文物等。新的博物馆也将成为传播西藏文化和介绍西藏现状的中心场所，让参观者了解西藏在中共占领下的种种遭遇。随后，司政罗桑桑格感谢并高度赞扬了向西藏博物馆捐赠文物、照片等的赞助者。demba yuesi nyadya yo mare de demba de demdön che che du ta ngazu demdö khan zi yab yungo are an demba ngazu yeshabdi khazu tön tobe yimbe ine ya ani pöza de mixe pön nangi ta shile mimang töngi dabo khranzo kule gyönche dan duzu nyang da nyang shi ne na dige changma zamli yongla ani godo beto shidu keshim dingan zu pömi duksu za cheshe che tuya gi gendre。此外，藏人行政中央官方英文网编辑江白雄奴于1月16号就近日美国万豪集团对其会员发出邮件问卷活动，列出了包括西藏、香港、澳门和台湾等作为国家选项引起中国网民抗议的专题评论文章。文章指出，随着习近平主席宣布的新时代，中国已经宣布自己是世界上的超级大国之一。超级大国本质上便是表达一种自信和安全，当然中国也不例外。然而信心和安全的外表下，似乎掩盖了一种深深的不安全感，那就是对本国人民的恐惧和对其领土完整的紧张。最近，美国万豪国际集团邮件活动的调查失败案例中，这种不安全感又一次暴露出来了。文章进一步指出，最近发生的这些事件只是企业界与中国失败关系中的冰山一角。很多跨国公司多次牺牲自己的道德观念，确保中国广阔的市场前景。甚至像苹果这样的行业领袖也已经知道磕头要磕到中国，对中国这公然侵犯人权、违反国际规则和公平贸易惯例的国家，因进入其巨大市场却一贯视而不见。中国的经济恐吓和强制手段已成为近期的常规，近几年来引起了公司、大学和政府的自我审查和紧张调整。这些事件对中国这些外国公司来说，意味着越来越大的控制和统治，另一方面也越来越依赖和削弱独立。虽然这些事例可能描绘出中国的信心和力量，但它也是一个不安全因素的基础。这种不安全是由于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或习近平的中国梦，而建立在一个脆弱的民族融合的基础之上。文章还强调，在虚假主义的推动下，中国已经占领了西藏、内蒙古等这些较小的邻国，企图收回他们所谓的失地，实现过去的伟大。但是在这些地区仍然反抗不断，并没有安全接受中国的统治，现实还没有输在中国的领导之下。
因此，中国领导人对这些地区认为他们总有一天会起来抗议而深感恐惧和紧张。在香港，反对中国统治的大众情绪已经在逐渐形成。在西藏，真实现状在严格的监视和严厉的规则下被封闭起来了。文章最后呼吁，尽管中国当局对本国人民的恐惧，解决这些问题的方法并不是没有。以藏人行政中央为首的西藏人民已经放弃了西藏独立，并根据达赖喇嘛尊者所提倡的中间道路政策，争取西藏人民名副其实的自治。接下来，请看今天最后一则消息。在2018年1月4号，西藏母语保护者扎西韦瑟被中共当局审判后，世界各地的网民和各国人权团体都在谈论和谴责中共对扎西韦瑟的审判。在中共当局对扎西韦瑟审判时，检方提交的证据主要是一段由《纽约时报》记者乔纳制作的、标题为《一名藏人的追求正义之路》长达9分钟的视频片段。记录了扎西韦瑟试图起诉地方官员，希望迫使他们扩大藏语教育。扎西韦瑟在法庭上被指控煽动分裂国家罪，但是，正如扎西韦瑟的辩护律师之一梁小军所说的，扎西韦瑟否认了对他的指控。法庭宣布择期宣判，如果判决成立，最高可判处15年有期徒刑。2016年初，中共当局指控扎西韦瑟因涉嫌煽动分裂国家罪逮捕了他。当局在没有通知其家属和律师以及未经审判的情况下，关押了扎西韦瑟近2年。《纽约时报》记者乔纳撰写了一篇题为《当我制作的影片成为中国政府审判扎西韦瑟的证据》为名的专题评论，以反驳中共当局对扎西韦瑟的审判。另外，中国知名艺术家、香港自由报政治漫画家巴丢草为表达对西藏母语保护者扎西韦瑟的敬意，在他的 Instagram 中分享了一幅西藏雪狮嘴上写着“中国”2字封条的图片。此外，人权观察、国际特赦组织以及美国等各国驻北京大使馆、西藏人权团体和国际社会纷纷就中共当局审判扎西韦瑟一案公开批评中国政府侵犯人权和司法不公正。欧盟和德国等也曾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就扎西韦瑟被捕事件表达了关注。观众朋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节目就到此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